嗨，我是侦探。今天无聊在木头玩的时候点亮个小黑，我他喵的竟然跟别人撞衫了！发型一模一样，耳坠一模一样，面具一模一样，翅膀一模一样，连裙子染色都一模一样。我了个亲娘哎，这不妥妥的双胞胎吗？这个小黑也是一脸疑惑。来放椅子聊个天。嗨，你好。好巧哦，姐妹，咱俩竟然穿的一模一样。姐妹，他这句话说的我瞬间都不知道怎么回了。我要是承认吧，那的确是有失我的身份呢；要是否认吧，我怕人家把我当变态，直接扭头就走啊！谁家大老爷们这么穿？越来越搞不懂 C 是怎么想的。哎，直接加我好友了，这么可爱的鸟姐妹必须接受。我是越想越气，直接换上我的帅气装的，骑上精神战车，直接开撂。哎，兜两圈后，直接收起海牛，把鸟姐妹背到背上，嘿嘿，贼喜欢这个功能。但是，别看我鸟毛啊！本是同根生，上面就是口袋鱼啊！下来后，然后他说：“我也有这个海牛战车，你有吊床没？”吊床？这个吗？对的，来放到这边。OK， 然后他也放了个吊床在我旁边，这是要干嘛？又让我换回来跟他一样的装扮，然后躺到吊床上一起点海牛杯式。万万没想到，竟然来杯好茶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吉星高照摇一摇，摇一摇，摇一摇。他喵的，我就想知道光是不是一个梗都不能放过？怎么什么圈子都能搁这硬塞进来呢？哎，哪里又多了一个吊床？这怎么还开始人传人了？